来到新台湾星光大道，我是周倩玲。立法院今天开始一连召开四天的临时会，那么明天呢，政所税、美牛都要闯关，后天 NCC 的委员人事同意权呢、啊？那么今天来看到，在这个场子里面呢、啊，还是有一些的杂音，我们先来关心。立法院长王金平号召下展开全院委员谈话会，宣告上个会期敲不定的美牛政所税要赶在临时会全力清仓。这三个案子都通过的话，那剩下的就是尽量协商，看事办事吧。但争议法案能不能拍板，连王院长都语带保留，实在是因为蓝绿气氛诡谲。对于内部甚至爆出内讧风波，坚持零检出的绿委不惜杠上党团参与表决的攻势。我们就是要零检出，那这个零检出，说真的哦，定一 PP， 定两 PP， 基本上它就是零检出了。我党团的共识是十 PP， 你可以接受吗？我绝对无法接受。而国民党团把复征政所税列为第一案，尴尬的是，前有连胜文向马总统建言缓议，后头还有蓝委坦言内部真的瞧不拢。今天要再次开党团大会，就是针对政所税的部分。对，所以现在都还没有初步的结论。应该是原本以为有共识，但是党内的声音杂音还是有。美牛政所税闯关，执政党信心满满，但来自基层的民代却不想买单。党意对决民意，蓝绿酝酿内部攻防。专线黄金颖、邱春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今天的来宾资深媒体人刘奕宏，大家好。资深媒体人唐湘龙，大家午安。资深台经记者丁万明，大家好。资深媒体人江中博，观众朋友午安。资深媒体人陈慧文，大家好。奕宏大哥，明天开始要这个投票要闯关的政所税啊、美牛案啊，这四天来讲，你觉得对马总统他的领导，对他的会不会掰咖，对于我们的未来有多重要？其实我觉得过了其实都不重要，不过才重要。不过的话，表示马英九真的是不是跛脚，是断脚了嘛？那我认为会过的，因为目前来讲的话，你说王金平帮他，然后现在。国民党现在内部也有一点，大家有一点恐惧感。因为你现在他们再不巩固领导中心的话，巩固领导中心不是说马英九要他们巩固，他们就愿意巩固了。他们会考虑到，如果整个政权不巩固，政权会丢掉的时候，他们就自然要团结起来。这种情况下，你是立法院的多数嘛，但然后他又不占据主席台，你又能表决啊，这样都过不了。这样都过不了的话，马英九真的不要选党主席了。现在就辞党主席了、我是觉得可以过了。看王金平，当然重点是王金平。王金平给他暗中搞鬼的话，你是不会过的。哦，好，湘龙哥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应该比较安心了，对不对？就是怎么样都一定会动员，一定会贯彻意志的。但还有一些技术性的东西我们不知道了。但是重点是王金平，就是说六月十五号跟现在七月二十五号最大的差别就是王金平。虽然美牛案已经为时晚矣，就是这个时候过，它跟鸡肋一样，一点味道都没有。因为六月十五号你过了，美国人欠你个大人情。但是当七月初，当就是 Codex 已经通过了之后，美国自己在 Codex 里面呢发动表决动员，是多两票，美国呢都敢跟他赌，美国赌赢。Codex 过。过了之后，你现在再通过美牛，其实对美国人来讲，我没有欠你什么，你本来就应该过的。换到对蓝军来讲，美牛这件事情辛苦了这么久，但是最后起码该讨到的人情没有讨到，现在过其实味道已经不大。对，但它最大的差别就是说，王金平在整个这些政所税跟美牛的议题上面，六月十五号王金平是没有角色的，王金平是淡出的，王金平是淡定的，就是看着立法院乱的。但是这一次，因为王金平从头到尾都有角色，不管私底下他释放出来，他跟马英九见面，他支持马英九选党主席。如果你支持马英九去任党主席，结果这一次的就是临时会，如果王金平身为立法院的院长，如果你没有让这些案子就顺利的通过的话，那从马英九的角度来，当然会觉得说你王金平讲假的嘛，你挺我，结果呢你把案子摆在那边烂，存心挫杨将，接下去蓝军内部特别是马王的这条轴线问题会越来越多。在这样的一个判断之下，我认为这个会期里面，不管是政所税也好，或者是美牛也好，王金平过的压力可能比马英九还要大，或者一样大。可是慧文哥，有可能吗？刚刚两位都在讲到王金平的角色，他有可能搞鬼吗？不可能吧。这个王院长当然不是那么容易处理的角色了。那我的意思是说，
谁去当立法院长都遇到这样的蓝绿二斗的状况。嗯，重点其实我的看法是比较偏向马总统啊，就马总统他当然因为这几个案子是他的既定要推的政策，如果这两天呢这表决很顺利的通过了，马总统的民调还是如同主持人引述某媒体调查还是15%，当然也可能他从谷底慢慢爬升了。那我的意思说，如果过的话，那个掌声就不会像如果6月的时候过，那感觉就不一样了。主持人，我觉得应该这样看就是说这几天大概会有一些什么作秀啦、霸占主席台啦、拉白布条这种举标语什么，这个在立法院都已经常态。明天也就是这样子的。那我要跟观众朋友讲的一个问题就是说，那下个会期呢？好，然后下一届的立法院呢，下一个总统呢，是不是老是重演这样的一个状况？因为马英九跟这个王金平这两位不可能永远当总统跟院长嘛，总会换人嘛，啊，任期到了就换人。那不管谁再去当总统或谁当行政院长，都要遇到这样的情形吗？我觉得我们的这个媒体披露资讯是不够的。譬如说，我们刚刚看到中天新闻里面的这个刘建国委员，他说：“我都喜欢美牛啊，你党团公司 PPP 你被表决版本上，我都是不爱，我都是被零检出啊。”那我觉得刘建国说，那我这个东西我尊重他的看法哈，但是回到正所，所以说国民党里面有杂音，好，就问这个徐家颖委，徐新委就那你告诉我那是谁？好，是江中博还是唐湘龙？你讲个名字出来。好，是向地方啊，那他的声音是什么？他态度是什么？你为什么反正所税？你是认为应该不要磕呢，还是晚一点磕呢？还是你有什么修正的这个意见什么的？不知道啊，说谁在里面搞鬼不晓得。好，我讲搞鬼是我的主观看法。说，那你有什么意见嘛？你讲嘛？我就跟党的意见不一样。刘建国都挑出来啊，阿伯公刘建国叫小北拜啊，啊，看民进党党内，党内如果他们没有党纪或什么党团决议的话，那刘建国你就随便你怎么表决了。可是国民党里面，主持人，我的结论啊，哈，马英九的问题是国民党，是在国民党内部。好，如果一个团结的国民党的话，是可以不用理会民进党的。啊，你们要作秀啊，要抗争什么？看什么呢？一表决，一举手，国民党就赢了，就结束了。理论上应该是这样运作。对，中间有什么抗争啊、协商啊、什么作秀啦、表演什么的，那都可以接受。可是怎么会到最后要表决的时候，还要担心说，院长会不会怎么样？啊，里面党里面会不会有什么立委怎么样什么？这是不应该发生的。好，这党里面是这个国民党里面是马英九最大的问题。可是中博刚刚提到正所税明天闯关哈，明天这个表决，我跟你讲，正所税之前我曾经印象最多的时候好像出现11个版本哈，你现在跟我说正所税要过关，到底是在过什么东西，我已经不记得了。对，所以如果我今天要把这个不管是5个版本还是你讲的11个版本全部讲完，这节目就结束了。所以我要简短的讲啊，今天台北股市呢收盘是7008点，然后成交这个量是534亿哈。我想在这个之前我们曾经说过，券商如果他人事成本要顾到的话，大概都要差不多有700-800亿的营业这个成交量才行。那7008点，我知道今天有跌破7000点，今天有跌到六字头，有跌到六字头。但我必须跟我们持平的来说，这当然也跟欧股、美股大跌有关啊。那好，明天正所税这个很多种版本就要开始出现了。目前呢，国民党是的确有提出一种叫做正所税的修正动议版。那我当然必须先跟观众朋友报告，就是说站在民进党啦、台联啦、或者是这个亲民党立场，他们就说：“我们就暂缓审议好不好？”就是意思就是说，来，我们眼睛蒙上啊，当作没这回事，以后再说这样子。可是这也不是一件好事哦，因为对投资人来讲，那你这个议题就会一直在我们的大盘发酵，你知道吗？对，随时都可能可以上冲下洗哦，我觉得好累人。所以呢，现在一刀毙命也不错，就一刀毙命。好，那一刀毙命，国民党提出来叫正所谓修正动议版，来，大家请看哈、如果他通过了。国民这个马英九的威望也恢复了，王金平也不会被人家说他在搞马了哈。那正所税，你从民国102年到103年，先采双轨制，什么意思呢？来，102到103就先用涉算所得制，很复杂，对不对？很简单啊，我这边写了，就8500点以上的千分之0.2，9500点以上的千分之0.4，10500点以上的千分之0.6。为什么我说不用担心复杂？因为照这样子来看的话，102到103，我们大概台北股市也不会有8500、9500跟10500啦，先免还漏啦哈。但是104年之后，这个千零，因为如果你有在投资股票，就要看一下喽，叫何时苛征，出市上市上柜股票卖出10张以上者，未上市柜的或卖出100张新贵的，新贵的哈，分离课税15%，长期持股，鼓励长期持股。你如果长期持股满1年，减半苛征。那这个版本就是财政部长张盛和现在讲的，就是说要过啦，要表决了啦。啊，这番有没有讲？不会再变了哈。
那当然我不知道结果，我现在没有办法在这预期。那我只是讲的说，如果明天过了，我刚才已经讲了，就马英九威望恢复了啊、哦，股市不会再上冲下洗了，然后呢，王金平不会人家说他阴谋了。其实说真的，台北股市也终于可以回归传统面，不要在这些消息面上冲下洗。但是丁大哥，包括像张忠谋，包括了像连胜文，都有说他们反对课征正所税，在这个时候啊，那现在这个正所税，这个不管他哪个版本啦，现在讲说已经经过这么多版本，也失去什么租税公平正义啦，也没有什么量能课税的精神啦，还是死命的一定要推。其实现在什么版本其实已经不重要了，而且反正我都听话了。按照财政部的这个讲法来讲，只有大概10000多个交易户会受到影响。那我相信实施以后，这10000多个交易户也不是呆呆的，他们实在会有一套因应的方式啊，想办法合法的这种节税哈。那事实上可能哈，真正受到影响，真正受到影响的可能不到1000个人的。那我的看法是说，开这个临时会其实就是帮马英九搬个台子啊，让他搬个梯子，让他下台阶，你知道，因为摆明了，你这不管是美牛啦，或者说是这个正所税的事情啦，这个事情推动那么多过来，你可以看到，第一个就是破坏了国民党内部的团结了，第二个呢就是伤了这个朝野的和谐了，第三个就是打击了企业的信心了哈，然后最后就是伤了马英九自己的威信了哈。我觉得除非啊明年有奇迹了哈，不然呢马英九你说他会这样子。这个案子过了以后，他的这个支持度啊，会有多高的提升呢、啊？我是很怀疑了。但是为了这个面子，对不对？你还是最后要开一个临时会，把这个零呢解下来，否则对不对？哈，继续吵下去，对不对？也不是办法。因为平常心，我们现在来看看啊，这些案子啊过的话，其实对台湾有没有什么影响？其实我觉得影响不会太大。就是说，不管是正面、负面的影响都很小。即使是美牛这个事情，好像美国人很急切，或者说是国民党或者马英九，对不对？有很强烈的企图心，一定要听美国的话，把这个案子推上去。可是你觉得会有什么影响吗？我自己跑财经新闻跑了这么久了哈，从这个以前入世谈判一直到现在，我所看到的情形呢、啊，就台湾呢、啊、碰到这种事情，其实过去的态度一向就是割地赔款。我打个比方说，我刚当记者的时候，那个时候。香龙应该还有那个印象吧？那个时候对不对哈？我们还没有加入 WTO， 就先开一个投期款，就打破世界纪录，你知道？你还没有入世，对不对哈？就接受了美国人的胁迫，对不对？开放美国猪肉啊，什么进口啊，然后美国农产品300多项啊，对不对？大幅降关税，天下哪有这种事情？那台湾这也是一样啊。本来其实正常的做法是说哈，如果说要讨论美牛的话，应该是我们先恢复 TIFA 的这个资商架构。我们在 TIFA 的这个平台上啊，去讨论要不要，对不对？要开放美牛。那我们现在不是这样子啊，我们现在是说美国人开条件是说，你先要这个，对不对？开放美国牛肉，然后这个定这个售后信息标准，我们才能恢复这个。这是我们自己讲的。美国后来也有讲说，我没有说一定这个就是连到那个啊，对不对？你讲对啦，你讲对啦。马英九把这个事情当作他要加入 TPP， 对不对？哈，重要的。历史性的对不对一大步，但是你这一步是不是因为这个事情过以后你就可以跨出去呢？这个是有很大的怀疑啊。所以你有时候会碰到，会觉得说，为什么几十年下来啊，台湾好像碰到这种事情呢、啊，都逃不了那个宿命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说这个宿命包括这个正所税也是一样，你只要一提正所税的，大家就猪羊变色；你只要提到跟美国之间的贸易啊，那就是割地赔款。你知道，所以我觉得、这个事情到现在为止，其实就是搬个梯子，让马英九赶快下来，不要继续难堪了。不过，义宏大哥，如果说美牛案，我们现在说好，美牛案真的让他过，但是呢，美国并没有松口说，这个跟 TIFA 有什么关系？然后正所税，你说弄到现在24年，弄掉了母女这一对财政部长，然后又搞得这么对立啊，股市蒸发这么多，推出这些的政策值得吗？那问题是你美牛没有过的话，后面就不必谈了嘛。你过的话，后面不一定谈，但是没有过的是一定不能谈。啊，那你先过再说啊，先过再来考虑谈不谈的问题。美国人觉得很委屈啊，我说牛肉本来就可以吃，全世界都在吃，我们美国人自己都来吃，就你台湾，我跟你这么友好，你硬凹我就不让我过，那我们以后还有什么好谈的？本来过就本来应该过了，什么10PPP， 我跟你讲啊，50PPP 都可以吃啊，因为这个代谢掉了嘛。大家把它弄得好像很严重的样子，吃了有人说吃美国牛生病了吗？没有啊，本来就可以吃嘛，对不对？那就说正所税，一般的民众老实讲，做股票哈、赚钱的不多了。坦白说，如果是像大概都是赔的，我们这种散户啊，
真的是要正所税比较好，因为正交税你输赢都要抽头嘛，你正所税你还可以像哎，我全年弄了，我赚了钱才要抽才要缴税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只是大家因为长期啊弄到最后啊，以前那个什么人头户啦，那这大户在那边乱倒啊，就弄的一般散户搞不清楚，其实对一般民众根本没有影响。这个正所税其实是好的，只是课征的方式啦，会被影响大户的心理啊，和逃税啦、人头户啦，搞得乱七八糟。那现在其实这个折中版啊，已经不是原来的正所税，对，已经根本就不是原来的正所税，各方面加一点就加一点加一点，是有正所税的名字，但是没有它的实质，什么有所得就课税，根本已经不是这样，甚至有些跟应所税都绑在一块了。对，那这个就是马英九的威信嘛，对。马英九已经改成这个样，老实坦白讲已经没有威信了。那、你连这个样子都不让他过，那你是什么意思？他现在已经是这是断脚的总统吗？不是这样子嘛？改个名字，人家已经弄成退让成这个样子，那连这个都过不了吗？我就不相信啊、哦！那对台湾坦白说有什么影响？这个正所税过了啊、哦，美牛进口了，薪资大家薪资也不会增加，一样啊。一样，你有那么多薪水啊？难道说正所税过了以后，大家薪水就会增加吗？不是，现在台湾面临的问题不是嘛？每天都吵这些没有用的事情，所以这就其实一般民众觉得好像哎很热闹，其实跟政坛一样，每天都在吵，到底吴门忠跟吴敦义什么关系？他什么关系？跟吴敦义到底有没有犯法？有没有什么关系呢？没有，每天都在吵，同样一些小事吵，所以吵的话，老实讲，我们自己干媒体人哦。就懒得看这个节目。彦宏大哥刚刚讲说，好像这个蓝绿都在炒一些没有用的这些的政策啊。那么到底政府有没有端出来让大家可以觉得眼睛一亮的？还是每次我们一看到说，啊，这个新的政策怎么是讲这个，怎么是讲那个啊？我马上回来。